生活总是需要一点糖的。愿今天的你是快乐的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你的爱好暖。今天我们分享这样一个故事：婆婆不让我上桌吃饭，不让我坐沙发，也不让我在几个房间走动。她用旧衣服、塑料布把沙发遮挡起来，桌子、茶几也都盖着，命令我每天只能待在我的卧室里。半个月后，老公出差回来，婆婆却大哭：“齐军，你再不回来，就见不着妈了。”老公看了看我，问：“周雅，怎么回事？”我摊手：“可能她想回老家了。”婆婆吼道：“回什么老家？我儿子的家就是我的家。”婆婆不跟我们常住，她和公公住在乡下，平时跟我们也不怎么来往。但她跟公公一吵架，就离家出走，来我们家住10天半个月。我不喜欢跟婆婆同住，每次她来了，我就心慌心烦，因为她这个人非常强势。她只要来到我们家，就管天管地管空气。她要求一家3口人必须一起吃饭。我老公经常加班，只要他没回来，婆婆就不让我动筷子。等到老公回来，饭菜冷了，她又要热得滚烫才让吃。她不允许老公吃半冷的饭，饭菜都必须滚烫。煮面条的时候，她把碗都要蒸在锅里，调料放锅里，少许盐，少许酱油，少量醋。她说盐吃多了伤肾，有点毛盐就行了。面熟了，她把碗端出来，一边捞面条一边大吼大叫：“快点端去吃，一会儿冷了。”我们用毛巾捧着碗到饭厅，很久都不敢吃。婆婆呼噜呼噜吃完了，又用毛巾把碗端回厨房。她每次来就把厨房抢占成她的地盘，吃什么她说了算。凉粉好吃又不贵，9角9一斤，买10斤还不到10块钱，1个星期都吃不完。于是我们一天吃3顿凉粉，干饭、稀饭、面条，配菜都是凉粉，吃得我老公大为光火，吼了他一顿，才加了一个凉拌黄瓜。我老公买回来肉，婆婆塞进冰箱里，坚决不让炒。你舅舅过几天要来看我，等他来了再炒。老公说现在不缺钱，我们吃得起肉。他说肉不是啥好东西，不能吃多了，1个星期吃1顿就够了。婆婆只买便宜的菜，而且一买就是10斤，因为买得多，价钱更便宜。菠菜、小白菜买多了几天吃不完，放的叶子黄了、烂了，她都不准扔。我的性格比较包子，说不过她，也吵不过她。以前跟她一吵架，就把自己气哭。老公叫我别理，她来跟婆婆吵。母子俩为争夺厨房控制权，每天吵3架，吵得天翻地覆。老公想炒肉，婆婆说吃泡菜就行了。老公说煮干饭，婆婆说少吃精粮，多吃粗粮，煮玉米面汤就行了。老公吼道：“上顿下顿都玉米面汤，吃得饱不吗？”婆婆就是不能吃饱了，专家说了，吃7分饱才能长命百岁。老公，我不想长命百岁，只想做个饱死鬼。我们这种废物活那么久干啥？浪费粮食。每次吵架，不是婆婆气哭，就是老公扔了炒勺拉我走，我们出去吃，争执才能结束。洗衣服也是婆婆说了算，她不准我们用洗衣机，要求用手洗。洗衣机费水费电，也浪费洗衣粉。用手搓，需要多少水就放多少水，哪里脏就沾点洗衣粉搓，一点儿也不浪费。我这都是帮你们节约。为了节约用电，她也不用烘干机烘干。自然光最好了，太阳就是消毒杀菌的，又省电，效果又好。可我们这不是农村啊，城中心的老小区，房子密度大，秋天阳台上只晒1个小时就晒不着了，衣服晾几天都晾不干。母子俩也为此大吵。
婆婆很委屈，我处处帮你们节约，还落不到一句好。我老公喜欢养花花草草，但因为阳光不好，花很难成活。他花费了很多精力，也只有芦荟、兰草和仙人掌长势喜人。阳台上绿油油的。有一天，不知道婆婆抽什么风，她全拔了，把花盆连泥巴都提出去扔进了垃圾桶。老公回来看到阳台光秃秃的，大惊失色，问怎么回事。婆婆说：“你养这些东西有啥用？能吃能喝，还是能卖钱？你看我打扫出来多干净，把我累得腰酸背痛的。”老公火大极了，他们碍着你啥了？我请你打扫了，没事找事，累死活该。婆婆气哭了，我这么辛苦，帮你们把里里外外都打扫得干干净净的，你还骂我活该。老公说：“我专门开车到乡下挖的泥巴回来，好不容易才养活几盆，你给我扔了，还有理？”婆婆辩解：“要种也种葱姜蒜苗啊，炒菜还能调个味，种这些东西有啥用？”每次婆婆来，母子俩都有吵不完的架。婆婆哭着说：“你爸嫌弃我，你也嫌弃我，是不是要我死了，你们就高兴了？”我劝她：“您别操心，就没人抱怨您了。饭您想煮就煮，不想煮就不煮，他们又不是不会煮。您学我一样，他们煮啥，我们吃啥；他们吩咐干啥，我们就干啥，哪里吵得起来？”她说：“说的容易，你是个包子性格，别人骑在你头上拉屎，你都吐不敢吭声。我这性格哪行？我一辈子都这么过来的，70多岁了，要让我改性子，除非我鼻子不出气了。”果然，好言难劝该死的鬼，我就不该多管闲事。老公说：“你的性格改不了，凭什么别人要将就你？谁的性格不是天生的？你不愿意让半步，我也不想让。你回去吧，等你干不动了，没脾气了，我再接你来养老。”婆婆每次怒气冲冲来，忙忙碌碌待10天半个月，又哭哭啼啼走。但下一次她跟公公吵了架，依然直奔我们家而来。20天前，公公婆婆为孵小鸡到底埋10个蛋还是15个蛋的事，老两口大吵一架。婆婆一怒之下吼道：“不孵了，这个家我也不要了，管你孵几个蛋！”她来到我们家，骂了公公几天。我跟老公习以为常，不劝也不接话。1个星期了，她还不消停，吃饭都骂得口水乱溅。我不给她煮饭了，我看她吃啥。每顿只有泡酸菜下白饭，酸菜还是我泡的，萝卜是我种的。我不种菜泡菜，她连酸菜都没得吃。齐军，你回去把泡菜坛子端下来，不给她吃，让她知道离了我，她只有饿肚子。听见没有？一会儿你就开车回去。我老公忍不住了，吼他：“你一坛泡菜值几个钱？能值10块钱吗？我来去油费就要100多，还要请假不上班，扣工资，奖金也没有了。为你一坛子泡菜，我遭上千块钱。你这是典型的捡了芝麻丢了西瓜。”婆婆的声音猛然抬高8度：“钱钱钱，你眼里就只有钱。喊你帮你妈出口气，你跟个缩头乌龟一样，这不愿意那不愿意。泡菜再不值钱，也是我辛苦种的，我亲自泡的，凭什么让她享受现成的？”老公的嗓门也抬高：“你眼里没钱，天天向我要，我不挣钱，哪来的钱给你花？你舍不得你那坛泡菜，你自己怎么不端下来？你把房子也搬下来吧，让我爸睡露天吧。”婆婆吼道：“你是从我肚子里钻出来的，却总是护着死老头，要把我气死才高兴吗？”我老公气得饭都没吃完，扔下碗走了。我也赶紧走了，以免婆婆对我唠唠叨叨。第2天早上，婆婆起来就怒气冲冲问我：“周雅，齐军呢？”她还想接着跟我老公吵架。
每次为点小事，她都要吵几天。我回答，她出差了。什么时候走的？要走多久？我说，天没亮就赶飞机去了，要出差20天。婆婆马上高兴起来，这么久啊？那我们两婆媳清静了，着实清静。因为我不善于跟她吵架，她说什么我都不作声。我不进厨房，她煮啥我吃啥。饭菜合胃口，我多吃点；不合胃口，我少吃点。饿了、馋了，自个儿出去吃烧烤、吃把子肉、盖浇饭。但我只敢偷偷去，不然婆婆发现了，又要唠唠叨叨。她的口头禅就是吃外面的东西浪费钱，又不干净，吃了要得癌症。恶心人！换下来的衣服我扔在那里，她为了禁止我用洗衣机，马上就洗了。然后她又抱怨，这衣服不脏啊，为什么要洗？又不像我们农村，黄泥巴多，城里的衣服穿1个月也不脏。我心说，没有黄泥巴就不洗，穿一辈子吗？每顿吃饭，婆婆都唠叨很多事。她抱怨公公不主动给她认错，叫我给公公打电话，劝公公来接她。我不想说话也不行，应付她，等齐军回来，你叫他打吧。她又抱怨齐军，他总是说我不对，小时候多听话的，我说什么他都乖乖照做，现在我说一句，他顶一句，真是儿大不由娘，娶了媳妇忘了娘。我笑着说，他也没把我叫娘啊，对我也没有对你孝顺。我心里也憋不住了，想发火，想着他如果指责我，我就跟他吵，吵不赢也吵。但他没有指责我，又提到我儿子亮亮以后娶了媳妇也一样。我心里呵呵，他这是咒我以后也会儿子不孝。我说不一样，我又不做，我这性格跟谁也吵不起来，就算儿媳妇强势，我不跟他吵，他还能打我。他说你这性格就是好，但我学不会。老公出差2天了，在我的一再忍让下，我跟婆婆也算相安无事。但我万万没想到，她还有更过分的。老公出差的第3天，我进门，婆婆吼道：“站那里别动！”我不明所以。她拿了一双拖鞋，飞快送到我面前换鞋。我懒得拖地。我们家是普通的老小区，6层楼高，我们买的4楼，20多年前做的装修，普通地板砖，也没有铺地毯。我们住了20多年，都没有在门口摆拖鞋的习惯，只在门外摆了一张地垫。婆婆说，我今天去你们楼上那家坐了坐，人家那房子可漂亮了，进门都换鞋，以后你们也换。我很佩服婆婆的社交能力。我居住了20多年，都没有去邻居家串过门。换了拖鞋，我刚迈步，她又嚷别动。她给我比划，你走这个直线，踮着脚走，别踩得满地脚印。我踮着脚走猫步进入客厅，发现茶几和沙发全都被旧衣服、塑料布盖起来了。我说，盖着干什么？婆婆回答，我都打扫得干干净净的，盖着别弄脏了。我很无语，这茶几和沙发都20多年了，沙发也是普普通通的布艺沙发，哪里有必要这样？婆婆说，既然没坏，就要好好保护。你直接进厨房，我们就在厨房里吃饭。经过饭厅的时候，我看见饭桌和椅子也用纸板和塑料布盖起来了。我跟她2个人站在厨房吃完了这顿饭。婆婆又叮嘱我，上厕所直接去，上完就回卧室，注意走直线，不要在几个房间乱走，到处踩些脚印。我懒得拖。我回卧室不久，想吃水果，去客厅拿。婆婆看见了，给我一顿吼，喊你不要乱走，我今天拖得干干净净的，你踩这么多脚印，我又要拖第2遍。她一边抱怨，一边拿来拖把拖地。2个小时后，我上厕所，婆婆又嚷嚷，你才上完厕所，又跑啥？
年纪轻轻的，哪来这么多尿？少喝点水。我很郁闷，明明是自己的家，却这不能做，那不能走，连上厕所的自由都没有，像坐牢一样。想到要这样生活20天，直到我老公回来，婆婆才会改变，我烦躁至极，不想忍了。我跟好友疯狂吐槽，像我这种性格，不善于跟家里人吵架，如果闷在心里，肯定会闷出毛病。我时常跟好友吐槽婆婆的奇葩事，今天这种事，我必须吐槽，不然我的乳腺就完了。我刚吐槽完，群里就炸了锅。好友甲说：“你婆婆太奇葩了，得好好治治她。”好友乙说：“怎么治啊？周雅的老公是人家的独儿子，不可能不让老太婆来。每次来又只住10天半个月，租房子也不划算。难道只能让周雅忍？忍10天半个月，乳腺也会增生啊？”我说：“我不想忍了，我想把她赶走，还想让她以后来了也不敢作妖。”好友董雪说：“周雅的婆婆是挺烦的，我们一起来想办法，既不明着赶她，又要让她自己乖乖离开，还要让她以后再也不敢在你们家作威作福。什么叫性格改不了？我还不信了，就要让她好好改改性子。”闺蜜团一阵密谋后，我们确定了行动计划。于是我正式开始跟婆婆斗法，10多天下来，效果显著。眼看就要成功了，哪知出差的老公提前回来了。他一进门，婆婆就委屈地哭。我两手抱胸，淡定地看她表演。老公知道我性子软，总担心我被婆婆欺负。他出差前就叮嘱我，躲着婆婆一点，她说什么，我别顶嘴。如果婆婆非要挑事，叫我给她打电话，她来处理。现在见婆婆哭成这样，她着实很诧异。我这个软包子还能欺负到恶婆婆头上？在老公眼里，我性格好，脾气好，就算生气，我也是生闷气，不会大吵大闹。而且生闷气也就一会儿，他稍微一哄我，我就没事了。我很善于自己开解自己，安慰自己。但婆婆非常强势，总是大吼大叫。我刚结婚那几年，经常被她吓得眼泪汪汪，老公心疼得不得了。所以每次婆婆找茬，都是她跟婆婆吵。眼见他们吵狠了，我又出面和稀泥，两边劝。所以她出差对我很不放心，就怕我受气。她天天晚上跟我视频，由于我在卧室里，她什么也没看出来。今天早上，她给我发语音，说提前回来，今天就到家。婆婆偷听到了。我婆婆一直有偷听的恶习，有几次我们突然打开卧室门，她都差点跌进来。然后她尴尬地说：“我听听看你们起来没有，叫你们吃饭。”我老公吼了几次，她依然顾我。有一次，她在厨房里问齐军：“周雅是不是跟你讲我什么了？”我婆婆是个大嗓门，她每次跟齐军蛐蛐我的时候，自以为很小声，但我从客厅过都能听得清清楚楚。我老公反问：“她能讲你什么？”她说：“我知道她对我不满，肯定背后嚼我舌根了。”齐军不耐烦地吼：“你能不能别疑神疑鬼的？周雅是爱在背后说小话的人吗？她这人藏不住话，转头还向我发牢骚。我妈这人真烦，竟然问我们两个是不是在背后讲她的小话，不知道她一天脑壳里在想啥，尽想些莫名其妙的东西。”我想说，我确实讲她的小话了，但不是跟老公讲，而是跟闺蜜讲。我明白，对公婆有再大的不满，也不能在老公面前抱怨。她抱怨她爸妈没事，我如果抱怨，夫妻就会生矛盾了。所以婆婆偷听我们讲话，真是特别可笑的事。齐军出差后，婆婆更是经常偷听我打电话和聊天。我手机一响，卧室门口就出现她半个脑袋。就算关着门，她也经常会开一条缝瞄一眼。
大概是想知道我会不会给我老公告状吧。我也没说什么不能让她听的，还向老公夸婆婆勤快能干。当然，我在闺蜜团蛐蛐她的时候，是在微信群里打字。我老公发语音说他今天到家。婆婆听到后，立马把沙发、茶几和饭桌上的旧衣服、塑料布、纸板全部拿走，整个房间干干净净，一尘不染。然后她守在门口。我老公一进门，他就哇的一声哭出来：“齐军啊，你可算回来了！你再不回来，就见不着妈了，只能回来给我收尸。”老公很疑惑，但他太了解他妈的性格了，所以先对了婆婆一句：“你又出什么幺蛾子？”婆婆哭得更伤心了：“什么叫我出幺蛾子？你知不知道我每天有多累？我每顿要把饭菜给你媳妇端进卧室，候着她吃完了又收出来，还要给她送水果进去，收垃圾出来，还要扫地、拖地、洗衣服、取快递。我每天累得腰酸背痛，她一点不感恩。齐军，你再不回来，妈就累死了，你真的见不着妈了。”老公说：“我早就说过了，这些活你没必要天天做，累着了你就歇歇。”我歇不了啊。婆婆继续哭诉，她还有更过分的，周雅每天买很多东西，你看那些快递盒子都堆成山了。她指向角落那一堆装快递的纸箱子。齐军说：“她买的也是家里用的，就算她买几件衣服穿，又怎么了？”婆婆吼道：“我还没说完，你就帮她圆，你是不是认为你妈坏得很？”齐军：“那你继续说。”婆婆接着控诉，她每天买回来一大堆东西，拆开看了，不喜欢又寄回去，每天都要寄一半的东西出去。我天天跑10几趟，4层楼啊，我跑上跑下，还要到小区外的快递站。你说我累不累？你在外面辛苦工作挣钱，你老婆不上班，辞职了，待在家里大门不出，二门不迈，除了买，就是指挥我干活，把我一个70多岁的老人妖牛似的，指使的屁股不沾板凳。他心安理得吃现成，还说我自讨苦吃。儿子啊，你说这有没有天理？老公看向我：“周雅，到底怎么回事？”我耸肩：“妈就是想回老家了，所以找了一堆借口，还把屎盆子扣在我头上。你把她送走吧。”婆婆吼道：“回什么老家？我儿子的家就是我的家，我以后就住在这里，哪里也不去了。”老公说：“妈别说话，我跟周雅聊聊。”婆婆又哭起来：“我是你妈，还能骗你？你什么都听你媳妇的，真是有了媳妇就忘了娘。”老公很烦躁，我总要弄明白到底是什么情况，我不能单听你一面之词，也不会单听周雅的。你说完了，是不是该她说了？婆婆生气地说：“她能说什么？她就会污蔑我。”我深刻地明白了一句话：人善被人欺，马善被人骑。年轻时的我笨嘴笨舌，害怕吵架，婆婆的声音一大，我就往老公身后躲，所以我显得软弱无能。刚结婚那几年，老公在外面打工，我留在家里和公婆一起做土地。为了避免跟婆婆吵架，我处处退让，可我越忍让，她越挑剔，我差点抑郁了。好在我老公的工作稳定后，马上把我接走了。后来我们在城里买了房，和公婆不常在一起，我的心情才慢慢开朗起来。这些年，我们每年给公婆买衣服，从里到外，从头到脚全套。他们的生日、过年过节，我们都给钱。他们生病住院，我老公上班没时间，我去医院照顾。我们还出钱给老家修房子、买家具。我自认为我没有对不起他们的地方，可婆婆还是对我不满意。现在我明白了，人跟人之间是要讲磁场的。我跟她的磁场不合，所以不论我对她有多好，也会被排斥、被伤害。我看着齐军笑，
原来在你妈的心里，我是这么坏的媳妇，背着你就欺负你妈，还污蔑她。婆婆说：“本来就是，齐军不在家，你天天打不完的电话，也不知道跟谁聊得这么来劲。”我猛然将桌子一拍，啪的一声，婆婆吓了一跳。我吼道：“齐军，你听见了吗？我背着你偷汉子了，偷了很多个，你把我离了吧。”齐军拉我：“周雅，别听妈瞎说。”我情绪很激动，他看我不顺眼，我也早就看他不顺眼了。齐军，我告诉你，你不离婚也可以，但这个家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婆婆呆愣愣地看着我，她一直认为我是软弱的，好欺负，她可以随便挑我的错。但她不知道，人都会成长。这么多年，我也成长了，我不怕吵架了。平时我看在老公的面子上忍让他，不跟他大吵大闹，只偶尔在言语中刺他几句。今天我忍无可忍，发了火。这是我嫁进他家这么多年，第一次拍桌子，也第一次声音这么大。齐军拉着我说：“老婆，你别生气，这事我们慢慢说。我妈对你做什么了？”婆婆又吼起来：“我能对她做什么？我把她当祖宗一样供着，每天伺候她吃喝拉撒睡，还对不起她。”在婆婆眼里，我一直逆来顺受，现在竟然敢冲她发脾气，这等同于在老虎嘴里拔牙，挑战了她的权威，所以她更要打压我。齐军吼道：“我叫你别说话！”婆婆呜呜哭：“我现在是犯罪分子了，一句话都不敢说了，一说话就挨吼，你们把我斗地主一样。”齐军火大极了：“你还不敢说话？你说了多少了？凭什么只能你说，不让周雅说？”婆婆哭着吼：“那你用针线把我嘴巴缝起来吗？我就不说了，这一辈子都不说话了。”一哭二闹三上吊是婆婆的3绝招，不过现在她只敢用前2个绝招了，因为第3个绝招差点要了她的命。我刚结婚那几年，她经常用这3招拿捏公公。有一次闹得厉害了，公公要离婚，她觉得前2招不管用了，就直接上第3招，把自己吊了起来。她把脚下的凳子踢开后，以为公公会着急救她，结果公公平静地抽着烟，一动不动。绳子勒紧了，她吓坏了，2手抓着脖子上的绳子拼命挣扎，喊都喊不出来。我赶紧把凳子塞在她脚下，她踩在凳子上，总算缓过气来了，自己又解不开绳子，大骂公公。公公起身扛着锄头走了，她用了很长时间才把绳子解开。她跟公公第2天就和好了，却跟我赌了半个月的气，指桑骂槐地骂我，说我见死不救，是个不孝儿媳。但她之前跟我说过，说她上吊是吓唬公公的，叫我别管。我那时候老实的不得了，自然听她的。后来我老公是这么说的：如果你救了她，她会经常在你面前上吊。我好笑，你才真的是不孝子。他说，像我妈这么做的人，就是要让她长点记性。现在婆婆确实不敢寻死，就怕弄假成真，每次就是撒泼的哭闹，让人烦不胜烦。齐军不再理她，对我说：“老婆，你一定受了不少委屈，给我说说。”我不委屈。我拍拍沙发说：“你看看，是不是很干净，一点灰尘都没有？”老公点头：“这都是你跟妈的功劳。”我摆手：“我没有功劳，也不敢冒领，这是妈一个人的功劳。你走后，妈忙了几天，把地拖得明光锃亮，茶几、餐桌、椅子，她也打扫得干干净净。然后妈用塑料布、旧衣服、纸板把所有东西全盖上了。你回来前，妈才撤掉的。”我打开手机递给齐军，我拍了照，也录了视频，你自己看吧。齐军看完照片和视频，也很无语：“妈，您把这些盖着干嘛？那沙发买回来不就是坐的？餐桌不就是用来吃饭的？
婆婆说：“就我跟她2个人在家，弄脏了，打扫起来麻烦得很。”齐军反问：“多我1个人，你就不嫌麻烦了？没叫你天天打扫，我们也没叫你打扫，你爱做不做？但是你别干涉我们的自由，行不行？我一出门，你就不让周雅进客厅，不让她坐沙发，不让她上桌吃饭，让她在厨房站着吃，像话吗？这要说出去，你就是个恶婆婆，趁儿子不在家虐待儿媳妇，不让人戳脊梁骨。”婆婆生气地反驳：“是她虐待我，还是我虐待她？她就在厨房吃了一顿饭，后来我都是给她送进卧室的。”我点头：“是的，我体谅妈打扫房间辛苦，为了少踩脚印，我就不出来吃饭。”于是妈把饭给我端进卧室来。收发快递也是妈心甘情愿的，我给妈道谢，她也高高兴兴接受了。现在怎么成我的不是了？齐军生气地说：“妈，这都是你闹出来的事，你不把饭桌遮起来，不就没事了？”婆婆又撒泼：“我错得很，我罪大恶极，那你把我打死吗？他一天不上班，光花你的钱，你不骂他？我辛辛苦苦伺候你们，你还骂我？我怎么会养你这么个白眼狼儿子？”我说：“我没花你儿子的钱。”他强词夺理：“你的钱也是我儿子的，你嫁进我们家，吃我们的，用我们的，你的钱当然是我们家的。”我吼道：“我没有用我的钱，也没有用家里的钱。”他一脸震惊地指着我：“那你哪里来的钱买这么多东西？是哪个野男人给你买的？天哪！你！”齐军怒吼：“妈，你在瞎说什么？”他也吼齐军：“什么叫我瞎说？你亲耳听见的，他用野男人的钱买的东西。”我怒拍桌子：“孙素贞，你在胡说八道！信不信我把你的老底揭出来？你自己是个什么玩意儿，不知道吗？”他惊呆了：“你叫我什么？我是你妈，你敢直呼我的名字？”我冷笑：“你生过我还是养过我？想给我当妈，你有资格吗？”他跳着脚吼：“你嫁给我儿子，就得管我叫妈。”我说：“我叫了你20多年，你配吗？我告诉你，如果齐军不是你亲生的，他也不想管你叫妈。阴图为你这种人，根本配不上这个称呼。”他气得哆嗦：“你！”我也两手哆嗦。我没想过会跟他这样大吵，第一次吵成这样，我也没觉得怕，但就是控制不住双手发抖。不，我全身都在发抖，眼泪也不争气地掉下来。我带着哭腔喊：“你做出了丢人现眼的事，怕你儿子知道，就想把我逼走，还污蔑我偷汉子。我不想给你留情面了，你走，以后别来我家了。”他也大哭：“这是我儿子的家，我凭什么走？”我大吼：“这是我家，房产证上是我一个人的名字，我如果跟你儿子离婚，他就一无所有。”他看着齐军问：“真的假的？房子是你们俩买的，为什么只有他一个人的名字？”齐军冷淡地说：“房子是他爸妈出的首付，买房子的时候，我向你们借过钱，1分没借着，你还想要房产证上挂我的名字？可你们是夫妻呀，你们一起还的房贷，你总可以分一些钱。”妈，齐军愤怒地吼道：“你还真想我们离婚？我告诉你，就算离了婚，我也是净身出户，因为我那一份要留给我儿子。”孙素贞又愤怒了：“你眼里除了你老婆，就只有你儿子，你把你妈放在哪里？”齐军惨然一笑：“离了婚，我就回来给你们当孝子，把你们养老送终，我再一头撞死。”大概是他那惨然的笑容吓着了孙素贞，他不吵了，说：“我走，我这就走。我知道你们嫌弃我老了，不中用了，不想要我了，我再也不来了。”他收拾了东西，很快离开。我看向齐军，去送。他没动，他自己走。我吼道：“快点去！”齐军猛然跳起来，拿着车钥匙跑了出去。
我来到窗口，没有看见婆婆出现在楼下，马上给齐军打电话，她在5楼上。齐军狐疑地问：“她在5楼做什么？上面有个老头。”她挂断了。过了一会儿，我看见齐军拖着婆婆，怒气冲冲从楼里出来，一直拉到车上去了。我给她发消息：“开慢点。”她回了一个字：“嗯。”车驶了出去。我瘫在沙发上，心里无比烦躁。微信消息响起，我没有动。过了好一会儿，我拿起手机，看见闺蜜团董雪问：“周雅，你老公回来了吗？”我简单回复：“回来了，把他妈送走了。那我今天就不给你发货了。”好。过了很久，齐军回来了，他坐在我身边，抱住我。我感到他的身子在发抖，是被气的。我问：“送回家了？没跟爸说吧？”“没有。”他瓮声瓮气地说：“不能说。”我也知道这事是万万不能告诉公公的。现在我们的心情很乱，都不想说话，干脆回卧室睡了一觉。睡得一点儿也不好，半睡半醒的。不知道睡了多久，齐军忽然问：“你什么时候发现的？”我回答：“你出差后的第2天。那天我有些感冒，请假去医院拿了药就回来了。”我开关门的声音很轻，这是一种习惯，因为我怕吵着楼上楼下的邻居，也因此没有惊动屋里的人。当我从客厅经过的时候，听见婆婆的房间里有人说话，还是男人的声音。我很狐疑，不由站住了。那男人说：“钱要保管在自己手里，千万别交给儿女。老话说，儿女有不如自己有。钱装在你包里，你想买什么就买什么。想出去旅游，我带你满世界耍。如果给了儿女，你要1分钱，他们只给半分钱，说不定还找各种借口不给你。你以后病了，想治疗，儿女不拿钱出来，你老命就保不住了。”我听见这话，非常反感。父母手里留一些钱没问题，但是把儿女防贼一样防着，宁愿相信外人，也不愿意相信自己的孩子，这就明显有问题了。我感觉这男人是个骗子，可能想骗婆婆的钱，决定上前敲门看个究竟。但这时他的门突然打开了，出来的是一个60多岁的老头。他看见我似乎吃了一惊，马上笑眯眯地问：“这是孙大姐的儿媳妇吗？”婆婆跟在她后面，马上应道：“是啊，这是我儿媳妇周雅。周雅，这是你刘伯伯，他就住在楼上。”我面无表情地说：“妈，你的钱我们可没沾染1分，但是你如果连自己的儿子都信不过，要相信一个外人的话，那以后有什么事，别怪你儿子不管你。”老头说：“哎呀，这小媳妇儿怎么还偷听你婆婆说话？”我鄙视地翻他一个白眼：“什么叫偷听？你们这么大声说话，前面那幢楼都听得见，我还需要偷听？”他嘿嘿笑：“小媳妇儿别多心，我也是为你婆婆好。”婆婆说：“就是，你刘伯伯跟你们是楼上楼下的邻居，还会害我吗？”我不想再跟他废话，进卧室去了。我没关门，于是听见老头说：“你这儿媳妇不喜欢家里来客人，我以后不来了。”婆婆小声说：“你放心，她平时上班不在家，就今天回来的早。”她自以为很小声，又被我听得清清楚楚。把老头送出去后，她回来大声质问我：“周雅，你有没有礼貌？家里好不容易来个客人，你这么冷漠。”我出来打断她：“他是你的什么客人？你们什么时候认识的？”她回答：“前几天我出去扔垃圾，碰见他了。我们一边走一边聊天，我才知道他就住在你们这楼上。”我说：“才认识几天，你就敢带到家里来？”她说：“是邻居，又不是生人。他从门口过，我招呼他进来坐会儿，他就进来了。有什么问题？”我问：“这么宽的客厅不够你们坐？你带他到卧室里干什么？”
我喊她帮我看看有哪些存折要到期了。我好笑，存折这么机密的事，你让一个外人帮你看，你信不过我，还信不过你儿子吗？她说，人家不会拿我的，你刘伯伯家里钱多得很，他来这里租房子，就是想考察一下，打算买一栋房子，你听清楚了吗？不是1层楼，是一栋6层楼，他要全部买。我反问，你相信？婆婆说，我怎么不相信？他骗我干什么？他家的钱有好几百万，我那20-30万，人家哪里看得上？我无语，说不服他，我也不再浪费口舌。他转身出门，到5楼去了。晚上我煮好饭，他也不下来吃。平时他9点就睡觉，那天晚上他11点过才下来。他喝了酒，整张脸红彤彤的。他兴奋地跟我说，你刘伯伯真是个热心人啊，非要留我吃饭。他说我这人能干，把家里收拾得很干净，性格好，长得又漂亮 too， 能认识我是他的缘分。他买了卤肉、凉菜，还买了酒，比我们好客。我婆婆一把年纪了，很喜欢听奉承的话，谁夸她一句，她就视为知己。我说，你自己家里有老头，却天天往别个老头屋里钻，半夜3更才回来，不怕人笑话？不怕你儿子知道？她说，我跟他就是吃饭喝酒，又没做什么。我冷笑，既然没做什么，你敢不敢告诉你儿子？她大声说，你告诉他干啥？他骂我，你就开心了。你怕你儿子骂你，你就别去找那老头。她气愤地说，我连跟人聊天的自由都没有，我又不是哑巴。我说，那你回去吧，你天天往老头屋里钻，让人说闲话。你随时可以回老家，什么也听不见。我们要在这里生活一辈子，被人戳几两骨，以后的日子还怎么过？你孙以后还怎么娶媳妇？他更气愤了，我儿子的家就是我的家，我哪里也不去，乡下那死老头我不要了。这摆明了，他看上5楼的老头了。我既担心这老头是骗子，骗光婆婆的钱，又担心外人说闲话。我想着要怎么来断开2人的联系。老公出差在外，给他说了也没用，还得我自己想办法。我还没想到主意，婆婆就来招惹我了，这不让做，那不让走。我觉得她把房间收拾得这么干净，就是为了迎接那老头来，当然也是为了搓磨我，因为我干涉了她和老头的事。他俩的事，我不好在闺蜜群里说，我只说婆婆不让我在家里乱走，连上厕所都抱怨。董雪给我出了个主意，周雅，你休年假，但别告诉你婆婆实话，就说你辞职了，然后你天天待在卧室里，让她把饭给你端进来，你需要什么都叫她拿进来，厕所都不去上，叫她给你买个便桶，让她每天给你倒便桶、洗便桶。你多吃点蚕豆类的，让便桶特别臭。我敢打赌，她坚持不到半个月，就得逃回老家。全群都哈哈大笑，说这主意好。我采纳了董雪的建议，休了年假，回来告诉婆婆我辞职了。她以为我想换工作，说辞就辞吧，你这工作收入太少了，换一个收入高的。我每天待在卧室里，嘴巴甜甜的使唤婆婆，礼貌用语不离口，但上厕所还是亲自去。我不好意思做那么绝，因为我不是为了羞辱婆婆，只是想要隔断她和那老头的来往。我在家，那老头就不能来了，但婆婆会上去，在5楼一待就是半天。我想让婆婆忙起来，让她没有时间去找那老头。董雪开了一个网店，她自己做手工艺品，有背包，有手机壳，有头发饰品等，最后一道工序是穿珠子。我表示我帮她穿，让她给我寄过来。于是她每天给我快递很多过来，我穿好珠子又寄回给她。婆婆怕我乱走，主动帮我取快递。
她问我为什么买这么多东西。我说我在创业，成功了能赚很多钱。我继续嘴巴甜甜，请她帮我取快递、寄快递。俗话说，伸手不打笑脸人。婆婆没办法拒绝这么乖巧的我，只能心甘情愿帮我收和寄快递。确实一天要跑7、8趟，甚至10来趟。因为董雪故意分成很多包寄过来，婆婆忙得没时间往老头的家里钻，两人只在路上碰见了聊聊天。讲完了，我告诉齐军，我原本不想让你知道这事，怕你难受或者做出什么过激的事来。我想在你没回来之前，让他受不了自己回老家。他昨天还抱怨累，说再帮我2天就回去了。但没想到你提前回来了。你妈可能怕我把他和老头的事告诉你，才恶人先告状。她以为我还是像以前那样软弱可欺，她凶一点，我什么都不敢跟你说了。但她反倒把我惹冒火了。齐军点头，我妈头脑简单，她说这老头对她比我爸对她好，说我们坏了他的好事，拆散了他们一对有情人，还说他要回去跟我爸离婚来找这老头。我说人家想他的钱，当然对他好。我担心起来，他不会真跟爸离婚吧？齐军摇头，他不敢。我告诉他了，如果他要跟这个老头，以后就别认我。他忽然站起来，我去跟5楼的房东谈谈。5楼房东把房子隔成了1个套间，2个单间。他们自己住的套间出租2个单间。这老头租了1个单间，只给了1个月的租金。没几天，我看见那老头提着行李箱走了，我们心里的石头落了地。婆婆几个月都没跟我们联系。齐军说挺好，乐得清静。我以为从此以后都这么安静了，但没想到公公忽然给齐军打来电话。他说给你妈说，叫她取2万块钱给我送回来，我的3轮车坏了，没办法骑了，要换车。齐军莫名其妙，妈在哪里？不是去你们家了吗？他跟我吵了一架，把存折都带走了。妈什么时候走的？她走1个星期了，没来你们家吗？那她跑到哪里去了？公公年轻的时候是个老实人，被强势的婆婆压了半辈子。年纪大了以后，她变得倔强了很多。婆婆吼她，她寸步不让。婆婆赌气离家出走，她不找，也不给我们打电话询问，更不会给婆婆说软话，求她回去。婆婆的强势导致她跟娘家兄弟都成了仇人，所以她只要离家出走，公公就认定来我们家了。却没想到这一次她没有来。我婆婆有个习惯，存款折子永远随身带。她每次跟公公吵架，都把存折全部拿走。齐军说过她很多次，你放在家里呀，带在身上干啥？弄丢了又气出病来。婆婆说弄丢了也没啥，必须要我的身份证才能取，不能放在家里。你爸花钱大手大脚的，几下就花完了。我们攒点钱好辛苦哦，卖水果卖菜，你们给的钱我都攒着，好不容易才攒了30万，可不能让他铺张浪费了。但现在我跟齐军最担心的却是他的钱被那老头骗走了。他离家7、8天都没有来我们家，很可能跟那老头走了。我老公立马给婆婆打电话，她不接，发微信语音，她也不回。我老公威胁，你再不回信息，我就报警了。她这才回信息说，我在外面耍，不用你管。我老公问她在哪里耍，她也不说。我们通过5楼的邻居找到了那老头的联系方式，我老公报了警。在警方打电话督促下，我婆婆跟那老头2人回来了。她很生气地骂齐军，我苦累了一辈子，好不容易才遇到你刘伯伯这么好的人，他带我出去耍几天，你就不断打电话，催命一样，还报警，你到底要干啥？齐军说，爸的3轮车坏了，
喊你取2万块钱给他送回去。”婆婆吼道：“他又想买车，说了1年了，我不同意，他还是想买，没钱。”“钱呢？”“用了30万，你1个星期用完了。”“对。”老公火冒三丈，指着老头说：“你是不是把我妈的钱骗了？我现在就报案抓你。”婆婆拉着他吼：“你报啥案？他没骗我，我把30万存款交给他，请他帮忙买理财产品了。那个理财产品赚钱得很，明年能翻1倍，就有60万。”我身上冒出了冷汗，预感到这30万没希望拿回来了。我老公报警告老头涉嫌诈骗，他不承认。警方说：“你不退钱，我们就只能拘捕你。”老头打了个电话，来了一个女人，说是他的原配。原配来跟我婆婆大吵大闹，说是我婆婆害得老头坐牢的。他扑过来要打婆婆，齐军赶紧拦住，叫他还钱。他说：“我又没见到你1分钱，还什么钱？”齐军说：“你丈夫骗了我妈30万，你既然是他老婆，就得替他还。”他说：“什么老婆？我都跟他离婚10年了。”齐军哑口无言。那老头涉嫌诈骗被抓了，不是我婆婆告的，因为她根本不认为老头诈骗她。她还说警方乱抓人，把齐军气个半死。经过警方调查，老头把婆婆这30万拿走后，并没有买什么理财产品，而是转给了一家医院。原来老头的初恋因癌症住院，没钱治疗，他就出来诈骗。以前骗的是小钱，在一个女人那里骗几万块，对治疗癌症杯水车薪。遇到我婆婆这个猪头，得知她有30万，她全部骗走，转到了医院里，交了住院费和医药费。但老头不承认，非说那钱不是骗婆婆的，是他自己的存款。婆婆的钱，他帮忙买理财产品了，证据都给了婆婆。可那只是一张手写的理财产品回执单，也只有婆婆相信。反正老头宁愿坐牢，都不肯把30万还给婆婆。婆婆也坚持说她不是诈骗。警方找到了其他被骗的人，他们联合起诉，老头出不来了。齐军送婆婆回乡下，他给公公拿了2万块钱，让他去买3轮车。回来后，他跟我商量，想打官司把那30万要回来。我说：“问问律师吧。30万对我们这种普通人家来说是一笔巨款，关键那还是公婆养老的钱，我也希望要回来。”但律师说，我们只能起诉老头一个人，因为他跟妻子离了婚的，他名下没有任何财产，他妻子和孩子没有继承他的遗产，就不用帮他还债。我感到这老头很狡猾，他跟原配离了婚，但是又在一起生活，他骗的钱却没用在原配身上，原配真的可以不还？齐军问：“那起诉他初恋呢？”律师摇头，他初恋病成那样了，家里也没什么钱，你就算打赢了官司，也拿不到钱啊，所以这钱是要不回来了。我们只能放弃了打官司的念头。但公公又打来电话，说他要离婚，这真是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齐军很烦躁，但知道这是婆婆有错在先，她也不能阻止公公离婚。她说：“随你。”70多岁的人离婚不容易，首先婆婆不同意离，2个人协商不好，公公只能起诉。他不知道怎么起诉，找村社干部，找镇干部。俗话说，宁拆10座庙，不拆一门婚。村社干部跟公公婆婆都是熟人，也不支持他们这么大年纪离婚，就劝和调解。公公说，除非婆婆把30万拿回来，就不离。可婆婆说，那钱我又没有乱花，我是赚钱去了，明年就能到手60万。公公吼道，人家都是傻子，只有你聪明。我不要60万，只要15万。调解不成，公公坚决要离，干部就让他找法律援助事务所。
公公时不时给齐军打电话汇报情况。有一天，他打来电话，却不是说离婚的事，而是问骗你妈钱那个老头在哪里？我要弄死他。齐军回答：他已经死了。那边传来婆婆的喊声：齐军，你说的真的还是假的？他真的死了，真的死了。那老头确实死了，因为他的初恋死了，他原配把消息告诉了他。当天晚上，老头就心梗暴毙了。婆婆急了，他死了，那我的钱呢？我明年到哪里去取那60万？他跟你说没有？齐军生气地吼道：他把你的钱都给他初恋治病了，你还在幻想啥？第二天，公公打电话来说婆婆病了，眼睛睁着，但喊不答应。我们立马开车回去，把她送进医院。在医院住了没几天，她就不行了。回光返照的时候，她拼着最后的力气大骂：狗日骗子，喊我把钱装在我自己身上，不要相信儿女，把我的钱骗得干干净净的，狗日滚牙的，不得好死，死了都要下18层地狱。骂着骂着，她停止了呼吸，眼睛睁得大大的，死不瞑目。处理完了婆婆的后事，老公的精神很差。那毕竟是他亲妈，活着的时候觉得烦，现在没了，他又伤心。他说：我不明白我妈这么幸福的日子，为什么不好好过，非要折腾？我说：生来爱折腾的人是改不了的，不管有多幸福。过了一段时间，齐军振作起来了，说：也好，都解脱了。是啊，都解脱了。最伤心的是公公，这30万有一半是他这么多年辛苦存下来的，全没了。他衰老了很多。一个家庭里，只要有一个人做，这个家里的所有人都很难幸福。